每根金针菇都有属于它的牙缝，金针菇去掉根部，洗净，焯水一分钟捞出，放火腿、黄瓜、小米椒，多一些蒜末，少许盐，一勺糖，大勺生抽，半勺醋，一勺香油，一圈热油，再加红油辣子，有条件的放一勺蚝油，抓拌均匀，凉拌金针菇就做好了。